周一，我们来工地这边，今天要装空调，过来看一看他们那个空调装的位置。今天起好早，好困。门口的这个台阶也换成了，就是重新贴的砖，之前的就是一个水泥的，现在贴上了跟我们那个厕所一样的地砖。房间里面现在是这个样子。然后上个礼拜就没有做什么，就是把这个墙壁的腻子刮了，然后现在墙壁就特别的平。这个垃圾桶也帮我们换成这个平的了，之前它是一个凸在外面的，然后现在换成这个了。哎呀，一打开里面有只撑了，在那个旁边那个管子上跑，要不还是让它把它全封上。这边是我们那个放空调外机的地方，之前有一个板子在这儿。哇，这有个洞哎！现在这里在装那个空调外机的架子，这3个就是我们的空调，2个小的在房间里面，然后这个大的在外面的客厅里。空调外机。一会儿就要放进去装上了，这边还有好多，这管子不知道是要干嘛的，好吓人啊！这么粗一根，哎，眉毛都画歪了。今天早上在车上手忙脚乱的，哎，现在我们就在等嘉文过来，然后嘉文过来就可以帮我们跟他们沟通，就是因为我们也不太知道那个线要怎么跑，然后尤其是它那个走了线之后，外面还会有一个那个 casing， 就是有一个电线盒在外面，所以要怎么走才让它就看起来比较好看。现在就等嘉文过来。水拜不可以另外跑一条 normal 的窗厅吗？一定要跟 gas 拜一起。没有 gas 拜照样跑上面啊，分开2条跑可以吗？你这样子跑 ，OK， 我这里给你做一个box up，你就解决了。因为你多出来嘛，你的窗厅多过我墙壁了嘛。我给你做一个 box up， 因为我 box up 只是1-2寸而已 ，OK 的。好复杂，我们在这儿已经待了挺久了，然后他们一直在讨论那个空调的水管线什么的怎么走，哇，超级复杂。这个是那个空调外机，这里上面装了一个巨大的管子。哎呀，4点半，快5点了，然后空调已经快装好了，我们再过来看一下。这边是房间里面这个管子是这样扭过来的，它管子是噔噔噔噔噔这样转了个大弯，从这里，我们把所有的那个管都跑在房间里面，这样外面客厅就看不到什么管。然后我们客厅这边就上面就都没有管子，然后就只是这个地方有一小节，我觉得已经很好了。这边都没有东西 ，LG 的就比较简单，然后蛮好看的。它这个是哑光的那个白色，空调的外机已经装好了，在这里，这边都装好了，然后用那个塑料袋包起来了，因为之后这边还要弄那个油漆什么的。空调搞定啦！哇，它好漂亮啊！从来没见过这么瘦的橘猫。没有吃的，完全不理我。拜拜。哇塞，看我们家桌上乱的，把昨天那个做的那个饭热了一下，咖喱饭的炒饭，然后刚刚去外面买了一点点菜。今天好累啊！给你们看，这是我那天在那个淘宝上买的一个皮墩子，在 Instagram 上很好看的那种，特别火的那个摩洛哥的，撑起来之后就是这样子的，大家应该看到过吧？然后它寄过来这个里面是空的，就要往里面填东西，它才会鼓起来。这东西好能装啊！把那3个都丢进去，都挺重的。好看不？我觉得很好看哎，就是要再饱满一点就好看了。我们塞的东西不是特别的够，这个地方还有空的。好好看。走，我们又来新家这边了。哇，今天太阳好大。今天我们家要装水电，嘉文就叫我们一起过来看一看，应该要确定一下那些插座的一些具体位置。
明到了。然后你这里的 switch 啊，就是1、2、3这样子开，在那边1、2、3，那我们分成3个 switch。上面这里已经装好了一根水管，这个就是水管，一直到这边来，这样，这样还要扭一下。然后这边地上也全都是一会儿要装的水管。哇塞，还是这个广角镜头好看。大家早，今天是周3，对，我们现在又要去工地那边，今天要吊顶。呀，今天这个没有怎么化妆，但是看起来皮肤好好啊，不知道是不是因为昨天睡眠比较好的原因。前几天去看了医生，给我开了一点过敏药，然后感觉吃了2天之后，脸上就感觉皮肤都变好了，不知道有没有关系。然后终于晚上不会被那个荨麻疹痒的睡不着觉了。应该我觉得更主要的原因是这几天吃的比较清淡，反正连续好几天都没有碰过麻辣烫、麻辣香锅和任何辣的东西了，然后也没有吃油炸的。最多3天。3天吗？那你看3天就有效果，那很有用啊！真的耶，哇，好开心哦，皮肤变好了。哇，这边吊顶已经吊好了。上面这一层层的板子就是我们今天刚刚吊的顶，然后整个厨房跟客厅这一块全部都连起来了，所以就是一个平平的顶。是不是要打开那个盖子啊？到时候如果洗的话。哦，所以这里就把空调这个地方留了个洞。哇，不错哎，我感觉好多了。昨天这个上面全都是那种水管，然后电线 casing 什么的，现在舒服多了。是在封那个吊顶的板子中间的那个缝。这里在装那个，就刚刚是钉了一个那个铁架，然后现在把这个板子装进去了，然后整个这一面墙就会平啦。嘿嘿，我的妈呀，这个地方怎么变成这样子了？这一个 L 型的是那个空调的。冷凝管，还有一些水管线什么的，那个管子它比这个门要低一点，所以这一小块是后来昨天新加的，然后就把它补齐，跟那个门一样的高，所以就变这样子了。我的妈呀，这里已经装上了那个水管了，因为这水管都不能就是把它做到墙壁里去，所以都会捂在外面。哇，下面一条。然后这边有一个水管头，拜拜，我们今天结束啦。准备好了？哇，好了，今天这边搞定了，现在就回家。今天是周3，我要赶快回家，再最后弄一下我的视频，晚上就要发出来。然后晚上还约了朋友去吃饭，所以。今天时间还挺着急的，那我们晚点见。我把这本油漆的书跟这个是那个橱柜的颜色板，把它带回家了，因为我想换几个颜色。之前不是说想全部用白色的嘛，但是现在我又有点想作妖，弄一点别的颜色。我特别喜欢的这个本子里面的颜色是这个，它是一个比较深的那种。墨绿色，这个是橱柜的，我想把下面那一层做成这个颜色，然后上面还是做白色，但是这样就可能会显得我们家厨房特别的挤，然后显得不那么亮堂，所以还没有决定。然后这边油漆的话，我也不知道，哎呦，就是现在反正挺纠结的，因为油漆其实有挺多好看的颜色的，绿色呀。或者是那种棕棕的颜色，我都还蛮喜欢的，可是就是有一点决定不下来。这个绿色也是一个我很喜欢的一个绿色，叫 Impressions。其实这种东西还挺难决定的，尤其是油漆什么的，
这种色卡就是还挺小一片的，也不知道它整个颜色上墙之后会是什么感觉，然后也不知道会不会因为光线的原因，就是那个颜色会不一样。我其实特别想在这一套房子里面用一些比较大胆一点的颜色，但是又担心之后出来的效果会不喜欢，尤其是如果我一开始就上那种比较深的颜色的话，到时候想再改回浅色就比较难。但是如果我一开始刷的是浅色，然后后来我想改成深色的话，就很容易可以重新刷。所以嘉文是建议我先选一些浅色，或者先用白色，然后1-2年过后，如果想换颜色的话，可以再重新刷那个颜色。所以我觉得其实也蛮好的。Whoops， 我们来吃晚饭，是这家泰国菜，我们经常来的，结果他没开门。大家好，今天是周4，然后现在是中午的2点多，我跟2个朋友约了，去吃个下午茶。今天我们到现在还没有吃饭，因为今天一天到现在都还挺忙的。早上去了一个特别远的地方去拿快递，然后中午回来就一直在非常紧张的收拾东西，然后现在去跟朋友喝下午茶，就到现在还没有吃东西，我有点肚子饿了，就等着我的下午茶了。今天这家下午茶好像是一家挺有名的下午茶，是他们找的，所以，好开心，开心吗你？开心。不过你没有下午茶吃，我自己去。不喜欢吃下午茶。这是我们的前菜。Here, the last drawer, you will have the jam for the scones, that is the raspberry, cotton cream, lemon curd cookies for you guys to bring home. Second drawer is the scones with the vanilla one, and the other one is the hot cross bun. First drawer are the sandwiches. This is tomato salsa, the duck roulette, smoked salmon. This is the turkey stew, as well as the lamb shepherd, and all the sweet to the top. Alright, enjoy. Thank you. 这是我们点的3个人份的下午茶，哇，太棒了！幸好我今天上午一上午都没吃东西。上面这些花花绿绿的小鸭子、小兔子、小猪，就是甜的。嘿，大家。这周的 vlog 就只有周1到周4的内容，因为周5的时候我们就自驾去马来西亚吉隆坡玩了，然后因为在马来西亚拍的素材还蛮多的，所以如果全部放在同一个视频里面的话，就会有点太长了，所以我就准备把它分成2个视频，所以之后还会有单独的吉隆坡的 vlog。那这一周的 weekly vlog 呢就比较短一点，拍的内容也不是特别多，主要就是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新家的装修进度，因为这个礼拜还做了蛮多东西的，做了空调，然后走了所有的水电的线路，还做了一个吊顶，然后下一周开始就会刷油漆，然后要开始定做橱柜，还要再铺地板了，所以装修进度还蛮快的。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下一个 vlog 就会是吉隆坡的旅游 vlog。那如果你还没有订阅我的频道的话，记得订阅或者关注我的频道，这样以后每次我发新视频你都可以看到啦。好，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